哇哦，这里就是学校说的多媒体中心的那个什么 KTV， 看起来好棒的样子。哇，哎呀，林墨，正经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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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嘿 ，OK OK 了 ，OK 了，好，这好。哎，你们知道这 KTV 是怎么来的吗？不知道，现在呀。黄同学捐赠的呢？黄同学，黄同学是谁啊？虽然我们不知道，鞠个躬吧。对，鞠个躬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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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黄同学，谢谢啊二一，谢谢黄同学。对，哎，就是你们知道在这个 KTV 呢唱歌呢，它有什么特别的规则吗？不知道。唱歌有什么规则？请看，拒绝前期录音，拒绝后期修音，全真唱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正经点正经点，好尴尬，正经点正经点，尴尬死了。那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那里有谁能在这唱歌呢？所有人啊，好吧，你这问题想唱回答不了，不知道怎么接了。哎，要不要先展示一下我们的那个我们的奖品？奖品，胜利者的奖品，获胜奖品啊，选一下，拿去拿去拿了啊，看起来好好吃的样子哦。超级香哦，千层蛋糕，榴莲千层蛋糕，这是榴莲千层蛋糕，哇！好了，展示完奖品，我就端下去了。以为，我以为没意思，我以为说来，我们先每个人尝一尝一口，好不好吃？然后啊，结果说我端下去了。好，所以现在呢，我们就是要分组哦。怎么分呢？我们要进行一个很神圣的仪式，激烈的一个对决，黑白配。来吧，黑白配，来吧，嗯，黑白配，哎，哎，哎，你为什么要变？嗯、好吧，慢，黑白配，哎，黑白配，好，哈哈哈哈哈哈，那就是。哇，那因为我不想吃那个千层蛋糕，来走。那这一次就是我们的林墨还有欧盟，对，欧盟和林墨叫欧盟，看对，自我介绍一下欧盟。大家好，我叫欧盟。别紧张，别紧张，的确很萌的。好吧，你们俩谁先开始？开始你们的表演。我吧，我大一些，我。OK OK OK， 好，那我们在下面给你加油，给你加油，加油，林墨哥。的咖啡，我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嘴硬的嘴。呜，我点玫瑰，名字写错谁？告白气球，风吹它对街，微笑在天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，只要香榭的落叶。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亲爱的，爱上你从那天起，甜蜜得很轻易。亲爱的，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左岸的咖啡，我手一杯，品尝你的美，留下嘴硬的嘴。呜，我点玫瑰，名字写错谁？告白气球，风吹它对街，微笑在天上飞。你说你有点难追，想让我知难而退，礼物不需挑最贵。
只要夏天的落叶营造浪漫的约会，不害怕搞砸一切，拥有你就拥有全世界。香水的回忆，一整瓶的梦境全都有你搅拌在一起。亲爱的别任性，你的眼睛在说我愿意。太好听了，林墨，我是你粉丝。很好听哎。哦。你是不是想我？在太阳下低头，可以流着汗水默默辛苦的工作。你是不是想我就算受了冷漠也不放弃自己想要的生活？你是不是想我整天忙着追求，追求一种意想不到的温柔？你是不是想我曾经茫然失措，一次一次徘徊在十字街头？是不是像我整天忙着追求，追求一种意想不到的温柔？你是不是像我曾经忙了失措，一次一次徘徊在十字街头？自己的承诺。
认真的过每一分钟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认真的过每一分钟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。我跟着希望在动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认真的过每一分钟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。现在不是梦，我认真的过每一分钟。我的未来不是梦，我的心跟着希望在动，跟着希望在动。哦，哦，档位都唱完了，那现在到了我们就场上六位投票环节，是吧？要不我先来说。好啊。首先我先要点评一下林墨，林墨呢唱得非常好，台风也很好，真假音转换也挺不错的，但是呢我要把这一票投给欧盟。哈哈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欧盟啊他是第一次上舞台，是吧？然后他有几个动作就惊艳到我了，就比较让我震撼。因为就第一次上台，第一次上台的时候，就为什么？因为他第一次上台都特别放得开，我记得我第一次上台都没这么放得开的，所以说我觉得我要把这一票投给欧盟。好，谢谢。那我觉得话，林墨的话，他唱的就是很有律动，然后呢，节奏也就是节奏也很好，然后就唱的很有弹性。然后那个高潮那段呢，然后他的那个高音就是那个假音那里也非常好，我觉得。然后但是呢，欧盟也很不错，就是能放得这么开，对吧？也很不错。但是呢我这一票还是要投给林墨的。谢谢。你的表情感觉有点奇怪。到我了是吧？对啊，林墨今天很帅，然后唱歌唱得很好。对，优化了。所以但是欧盟唱得也很好，但是我还是决定给林墨，因为我怕回去会被他打。会被他打。所以这一票是强行投给他的。好。这样我投的是欧盟，因为你们大家看啊，欧盟上来第一次上来就这么放得开，而且唱得也非常好。你说他如果以后再多锻炼一下，是不是唱得会更好？所以我觉得这次把票投给欧盟，但是林墨哥也唱得非常好。可以，谢谢谢谢谢谢。好，到我了。两个人呢唱歌都很好，但是我看在我跟林墨是宿舍的室友的情况下，我知道我对你很好，我知道你喜欢吃榴莲蛋糕，我就把这票投给了你。好，哇，谢谢奇宝宝哈，谢谢。首先欧盟就是第一次上台嘛，然后唱的也非常好，林墨唱歌非常好，上台非常自然，然后我把这一票就投给林墨，然后欧盟也不要放弃，对吧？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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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唱得就很好啊。很好，你这样唱很好。对，一定要更加努力。所以林墨吃蛋糕吧，哈哈哈。林墨分我们一点啊。来，给我留一点，我要吃。我们都投的你，对不对？吃吃吃。虽然我没投你，但是你给我留一点好吧。对啊，你不说我哥吗？用嘴吃。哦，我吃一口。然后端下来给我们吃一点吧。林墨。哇。哎呀。哇。我的哇塞。天啊，我要吃蛋糕。我不过来。为什么？哎，给我吃点。哎，我们要吃。我要吃。哎呀。这边。一口十块钱啊。什么？OK OK， 可以来十口，一口十块，来十口。加上你们以前
借我充电宝的话，总共大概我平均得至少给我50了。来吧，可以来十口。吃吃吃。啊，走。哎、啊、呀，走了，你要吃饭没少啊？没少，没有东西。怎么摸？哎，你们摸呢？我呢？我要吃，哎，我刚才很坚决、很坚定的投了你们。我刚才很坚定就投了你们，是吧？先摸。来，哎，我刚才那么坚定的投给你。来，好，今天我们节目到此结束了啊。被忽略的芳芳。哎。啊，忍忍啦。是不是很棒吗？芳芳太棒。嗯。是吧？很好吃。不忘我投给你。这样今天的节目就到这了，对，拜拜。榴莲蛋糕非常好吃，榴莲非常好吃，拜拜。终于吃完了。